大家好，我是鸟鸟。前几天我去拍了个时尚杂志。是的，时尚圈已经找不到人了。服装老师会频繁地给我调整衣服，每一次来他都会悄悄跟我说吸一吸肚子，吸一吸肚子，而我都会告诉他已经在吸了。很多时候就是这样，你以为我在躺，其实我已经在卷了。今天我们聊躺和卷的话题，躺和卷怎么选？这个题目就给我们一种假象，好像我们有的选。我们之前思考过那种电车难题，是吧？一条铁轨上躺着5个人，一条铁轨上躺着1个人，问如果是你，火车该往哪儿开，是吧？但真到了社会上，我才知道，我决定不了火车往哪儿开，因为我就躺在铁轨上。我们这些脱口秀演员都躺在铁轨上，只有李诞在开火车。他想压谁就压谁，我们被李诞压，李诞被网友骂。我很少思考怎么选的问题，因为我知道每个人的选择范围都是有限的。小时候妈妈领着我进小卖铺，问宝贝儿你想吃薯片还是辣条呀？我指着老板背后说妈妈我想要那个电视。我妈说我是不是又给你脸了？这也让我想起我学二胡的过程。在我小学2年级的一天，我妈问我宝贝儿你想学二胡吗？这就是我人生面临的选择。我妈没有问我在钢琴、吉他和二胡里你想学哪一个，她问的是二胡你想不想学。在2年级的我听来，这句话就是这个脸你想不想要。所以我就被迫开始学二胡，学也学不在心上。每天我妈上班前会跟我说我去上班了，你自觉点，该干啥干啥。我就知道我该看电视了。但我也没办法踏实的看，我会焦虑自责，会想我为什么这么不自觉，所以我就会一边看电视一边拉二胡。我给电视配乐，那时候在播《家有儿女》，有一集他们一家人聚在一起吃饭，夏东海不在，我一拉就感觉夏东海再也不会回来了。但我卷了很多年二胡，好像也没什么意义，因为二胡不是一个适合展示的乐器，也没有办法吸引异性。你能想象吗？2个男生走在街上，突然一个碰碰另一个说哎，2点钟方向，2点钟方向，有个女生在拉二胡，你有零钱吗？除了拉二胡，我也卷学习。拉二胡和做题，这就是儿时的我能为人生所做的全部准备。所以现在我的思维很简单，就是遇到困难就想刷题。包括参加脱口秀大会，我也总想，如果有一套真题刷一刷就好了。最好有一本5年大会3年模拟。每次主题赛宣布主题，我听到的仿佛都是字数800，文体不限，诗歌除外，不要退赛。有时候还有附加题，是吧？已知云南白药口腔修护含漱液，搭配活性炭牙膏，帮助修复口腔黏膜损伤。问：如何将以上信息巧妙地融入段子？这道题我已经答完了。有的时候如果不会做呢，把题干抄下来也能得分。但我到社会上才发现，会做题也没有用，因为很多人生最重要的问题，参考答案都是略。我和他能长久吗？略。我这么加班真的值得吗？略。我的人生能获得真正的幸福吗？略。我就感觉生活在嘲讽我，好像他说你想知道答案吗？就不告诉你。略。躺和卷怎么选？我每次坐飞机都会纠结这个问题。我每次上飞机都会既带着 U 型枕，又抱着笔记本，低头写稿会想不行，颈椎要完了；躺着睡觉会想不行，工作要完了。我这个人就是躺的时候想卷，卷的时候想躺，永远年轻，永远左右为难，一切都是最不好的安排。所以你要是让我选呢，我会选躺。
但如果实在让我卷呢，我也服从生活的调剂。我希望有一天我对生活的态度能像生活对我的态度一样，就是溜。谢谢大家，我是鸟鸟。谢谢鸟鸟。3、2、1，请数票。谢谢。鸟鸟的文本一直特别稳，我觉得，它里面会有一些其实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很少会用到的一些语汇，然后一些意象，那是我喜欢的。它就淡淡的松弛，这我特别喜欢，不慌张。它不慌张，把所有人都卷了已经。对，我看起来在躺，其实也在卷了一些，但是我努力就是这个情绪浓度了，差不多。哪怕是鸟鸟这种，你看他都是不是？你看着他好像丧丧的、酸眉大个眼的、无欲无求的。但你知道鸟鸟这种特别好，它这个叫就是显性社恐。其实我觉得按照那个社会学的那个人口概率比例来说，我们在座的肯定有很多是隐性社恐。所以说所有人都社恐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某种程度是。显性是比较幸运，就大家一看你就对就不好招惹，就别过来这烦我。没错。可以，而且鸟鸟今天还那么可爱，说那个就是这种特别的迷人。对，要是可爱就行了，不要看起来非常挑衅就。不会，特别的可爱。因为我特别喜欢鸟鸟，我觉得鸟鸟那种丧丧的感觉就特别的纯粹。今天这回这个主题可能也合适，它又荡，但是其中很多巧思，又感觉让你听这话吧，又可爱又生气的那个感觉就出来了。对，其实找到自己，就是在自己的赛道当中找到你自己合适的那个位置的，就像你刚才做这件事情，你是自己自然而然会卷的。鸟鸟很棒，这次。谢谢。我们谢谢鸟鸟，8票进入待定区。我接广志，其实他文本非常棒，然后他今天也是顶着劲儿讲的，场子炸翻了，所以我必须顶着讲。作文写的真好，真羡慕他。感受到了吧？我很喜欢鸟鸟的文本，我觉得非常好。然后后台看的时候，我也跟杨丽说，我要有他一半写得好就好。最近压力好大，我每天都睡不着觉。痘痘怎么一夜之间变得这么红了呢？这痘痘都影响我比赛了，怎么才能让它消失呢？行，那先就这么办吧。不是，鸟，你说咱们同事一场，你没必要让我消失吧？有什么话咱好好说呀。不，我的意思是我最近熬夜太多，皮肤敏感泛红，脸上爆了很多痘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你说的是这个痘啊？来，用赫莲娜绿宝瓶精华提升肌肤状态，改善泛红爆痘，帮助解决年轻人的肌肤问题。哦，这个好，这样我上台就再也不怕痘痘了。你说的是这个还是？好，接下来要上场的这位朋友，躺和卷怎么选？完全多余问，掌声有请胡兰。在最后，我们要选出一个卷王。恭喜胡兰成为咱们的卷王，晋级了吗？你晋级了吗？晋级了。大家一起写稿到了深夜，所有人都在吃外卖聊八卦的时候，他把大家拉回来继续聊稿子。拿胡兰，没有别人了，我感觉他常年端着一杯黑咖啡，只为写稿，提神醒脑。胡兰。他曾经在录制当天早上9点就来到了咱们的影棚。但是录制的时间是下午，当天的影棚空无一人，甚至导演组都还没有到。我没那么感觉好像不是9点，但也大差不差10点。我觉得呼兰是最适合讲这个主题的。对，主要是该卷的时候卷，这样子你才能有机会躺。大部分人躺不了的都是该卷的时候你没卷，才会在后面无数的时候都要卷，是这样啊。呼兰卷啊，都天天去开放麦练，基本上一直在改，这是他的风格嘛。我觉得呼兰他就是卷的代名词啊，他就是卷本身，本卷。我不管哪组，只要有呼兰的表演，我都非常期待呼兰，我特别喜欢他。呼兰很厉害的，呼兰有时候稿子已经很好了，可还是在不停的改，改到上场前的最后一刻，他都不肯放过自己。那你对现在的稿子满意吗？打个分。
现在吗？现在能有个70来分，但今晚再努力，能上个80就不错了啊。我尽量保持稳定吧，争取晋级，加油！我就喜欢他。你好，我是呼兰。其实啊，我们这些演员就是你们这些观众给惯的。总给我们幻觉，出去一工作瞬间清醒。去年我出去录个晚会，和这些流量都住在一个酒店，酒店大堂有粉丝，流量一进去，那些粉丝开始拍照。我进去的时候，我都能听见有人在说：“这谁呀？这谁呀？”他说：“哎呀，没事，先拍了，回去再查。”去年我录过一个节目，就是一个知名企业想弄一个内部的脱口秀大会，下面坐的全是他们老板，我们就过去说帮忙弄稿。他们不知道写啥，我说你就对啥事有情绪，他们说就对公司还有情绪。我说那得抒发呀。他说哥，我觉得你在用你的爱好挑战我们的饭碗。整场演出一个惨烈啊，员工上去一一吐槽，然后老板上去一一反驳，最后员工上去再一一道歉。比脱口秀大会好看多了，因为只有员工吐槽是有稿的，后面的反驳跟道歉全是发自肺腑的。一个员工上去吐槽说好了分房，来了5年了还没分到房。老板说我说分房，你来了5年还没分到房，不应该想想是不是你自己的问题吗？这逻辑多好，让对方从自己找原因，学到了对吧？以后老板再问我说为什么迟到，那你想想我在上家公司怎么不迟到呢？今天啊，公司还出了个题问我们躺和卷怎么选。其实答案很简单啊，工作嘛，我躺有躺的价格，卷有卷的价格。这事儿主要看公司怎么选啊。你待遇不一样，工作状态它就不一样。你别总说你当时来的时候状态不这样，那我来的时候排骨才12一斤，你现在20了，还说什么状态不一样？那一个人吃半斤排骨跟吃1斤排骨状态能一样吗？就这待遇，老板还总问说能不能加班，我说这钱能加班啊，但你不能上班了。但你一跟老板提涨薪，他就给你诉苦，让你跟公司同甘共苦。但你跟他共苦完到同甘的时候，他说我干了，你随意。你干就干吧，别发朋友圈啊！经常所有人没日没夜工作，熬一个通宵，然后打开朋友圈一看，老板在健身房锻炼呢，还配了段文字说真好，今天又消耗了1500大卡。我们消耗着卡路里给老板赚钱，老板在用我们赚的钱去消耗卡路里。那你为啥不直接工作消耗卡路里呢？过几天再看朋友圈，老板又请了个私教。你作为员工，我们能怎么办呢？咬咬牙，为了老板的健康，燃烧我的卡路里。真的就这样，而且即使是这样，老板还总觉得燃烧的人不够。就我们公司这个环境还大肆招人呢。招完之后说这是谷歌挖的，这是腾讯挖的。我说你好好说，他说这是谷歌裁的，这是腾讯裁的。我还问建国说公司招这么多被裁的干啥？建国说招财进宝嘛。所以说现在公司舆论混杂，很多人不懂喜剧，但很懂职场，深得老板喜欢，因为会做表面文章嘛，白天不工作，晚上加班给老板看。你们听说过成语叫凿壁偷光吗？就为了看书好刻苦啊，晚上偷光看书，那白天呢凿壁呀。根据经验，弄到最后只有一个结果，就是想好好做事的全走了，留下一堆混日子的。这种现象呢，经常叫劣币驱逐良币。但你就看着那些人，你都觉得这不是劣币驱逐良币，这是冥币驱逐良币啊！老板觉得好，对吧？数额大，
在他看来，面值越大，价值越大。一些人走了说不跟你们这些傻子玩了，还有一些人躺了说，我倒是看看老板怎么通过冥币实现财务自由的。最后骂也骂了，讲也讲了，所以说今天这题啊不应该公司出给我们，应该是问问公司躺和卷你怎么选。谢谢大家，我回来。